南投6个月初乡国小推广武术有成效，摕到真侪奖项。后个月就要参加冠运，学生即摆拢积极咧备战，真有斗志，要伫冠运好好发挥。 囡仔专业姿势含镜导人气势，不管是拍到太极拳，或者是展现各项武术，功夫拢袂输予大人。这是6个乡初乡国小长期推广的好好特色。太极拳，它不用要求你速度很快，只需要记得你姿势要打好。有认真地训练，初乡国小参加各项比赛，成绩拢真出调。为着后个月南投县运动会，初乡国小最近面前地训练，希望当摕到好成绩来为地方争取公营。我们会利用晨间活动的时间训练，也会利用课后留小朋友下来训练，希望他们这14位都能够在比赛中拿到好成绩。训练国术这项运动，除了会当增加囡仔的自信心和训练耐心，卖当达到练身体效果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